东莞的车友为什么要跑到永康来找我修发动机呢？不是人家吃饱了撑着，也不是人家东莞买不到二手的所谓的翻新发动机都能搞定，但是呢，他看了我的视频，看了我的文章，关注了我3年多，他觉得还是把他自己原车的发动机修完以后是最可靠的、最可信的。我们修发动机呢，不光把它烧机油的问题解决掉，这台车啊，500公里烧一升机油，我们把它烧机油的问题解决掉，而且呢，这个车还有抖动缺缸的问题。那么你看下去，为什么会抖动缺缸？是一个很可怕的故障，这个故障要给它解决掉。同时呢，要强化发动机，优化发动机，把它的油耗降下来。你说这样修出来的发动机，它有什么理由不开1000多公里来找我修的？时表公里数啊，准备开整。车牌最好就隐藏一下，必须隐藏。这一大早啊，广东车友就到了啊，我是睡过头了。这个负压不合格。没事儿，反正大修嘛，飞起阀本来就要换的。这其他什么故障没有吧？其他故障倒没有。这个应该是自己不小心加出来的啊。车辆名牌啊，果然是 1.8T 的，进口的，葡萄牙的。管线一拆，支架一松，哎，发动机就可以出来了啊！来吧，好了，好，好，你了，来，走你！不要以为进口的就好啊！你看进口的断路阀，它照样漏油，看到没有？漏油就是漏气。这个地方哪个大哥打的胶水？机油磁套管为什么要打胶水？这水泵漏水，看到没有？这进口车水泵它也漏。来吧，加油！小身板不行啊，兄弟啊！哎呀，我去！你看密封圈都破了，对吧？曲轴皮带盘的那个密封圈，这个密封圈啊，不要忽略，要用浮胶圈，耐油耐高温的。这个链条啊是没改进的，但是轨道是改进过的，但是呢还是得给它换掉，旧了嘛，是吧？已经这样了都，已经弹到顶了是吧？嗯。啊，那就得换了，链条肯定拉长了。拿下来看一下有没有拉伤，啊，看一下有没有拉伤。别动，别动，还好，还好。都看着在你的帮忙。这个有点矿亮啊，来的时候呢，咕噜噜咕噜噜有点响，这个反正到时候问一下车主要不要换。机油用的还可以啊，还算干净。这个地方呢都有明显的拉伤，看到没有？2个选择，要么就把缸盖一起换了，好几千块钱；第2个选择呢，直接用那个细砂纸撸一下，那还能再用个几年啊。靠，那这个没得救了，这个凸轮轴都没得救了。靠，这都已经拉掉了，不行了，这个凸轮轴。所以说这个机油好不好啊？一方面是看干不干净，第2方面呢是看它的润滑效果到不到位。你干净，它只能说你这个清洁性还可以，但是这个润滑性怎么样，这不好说。这个顶筒都掉在外面，看到没有？拿起来看一下，拿起来看这个顶筒，拿起来看一下，磨掉了已经。这个滚筒啊，已经磨得这么小了，看到没有？咬死了已经是吧？你看咬死了，动都动不了。哈哈，这个就是气门掉出来了啊，摇臂掉出来了，留下的痕迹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气门肯定也要换掉，这个头肯定都不行了。来，刚还好。加油！积碳啊，同志们，这个大哥是用燃油添加剂的啊，什么牌子我就不说了，反正用了，跟没用也差不多。可能得弹钢哦，你手指甲再抠一下看，厉害吧？有点能抠出来的，能抠出来是吧？它这个拉掉还很奇怪啊，你有没有发现？
人家是一条一条的拉，它是一片一片的拉，然后中间还带还带这两个点。你看这也拉掉了，也是一片一片的拉，这种叫应力性磨损，不是属于那种单条的拉伤。啊，机油问题，止推片已经磨得亮亮的了，已经很大一层，磨得很薄了已经。来，看活塞环，对口了，直接就对口了，我们一镜到底了啊！来，大哥你自己过来看，你自己看，这个我们没做手脚，一镜对那这一道跟这一道看到没有？1、2、2道环基本上都对上了啊，直接对口。来，第二道，第二个。来看一下有没有对口，一镜到底啊！这个没对啊，这个没对口，这个还好。但有，那地方有拉伤，有拉伤，往那边那个面，哎对，啊磨损拉伤对吧？来捅出来，第三个，捅出来，来，一镜到底，来，转，有没有对口？这个没有，没有。啊，这个没对口，这个好的，啊，第四个。等等，转过来，来，没事，拿出来可以了。好，有没有对口？看一下有没有对口，转。那直接这个对的更直接，看到没有，大哥？这个比刚才那个对的还直接。三道都对了。他就这个直直的对了，看到没有？1、2、3。气门导管16根全换掉，甭管好不好全换掉，宁可错杀1000，绝不放过一个。你看啊，对应的那个缸。摇臂废掉那个，看到没有？这么多接碳堵在这里了。这16根气门导管全换掉，甭管好不好啊，全部换掉。然后这个发动机这个地方，然后磨过了给它，本来真不想弹嘞，这么深，哎，必须得弹，只能给它弹掉。我本来打算今天搞好，你看现在条弹缸没辙了，哎，那就波哥抓紧时间啊！你看你不明是吧？啊，对，不得不弹缸，没办法，他那个东西掉进去了，他那个什么，那个摇臂掉出来了，摇臂掉出来。对，应该有碎末掉进去，东西拿回来喽！再见啊，再见！啊？这个有点深，有点深，那你就2000号的砂纸稍微撸一下吧，不能撸太狠了。突然狠的话，到时候撸多了也不行。行。洗刷刷，搞卫生。等拿回来以后，我们自己还要清理一遍呢。进口2.0的气门油封。各种密封圈啊，全部都一次性换掉。所有的密封圈一次性的都换掉啊！所有的密封圈能看得到的全都换掉。这废气管的密封圈要加粗啊，如果不加粗的话，这个地方会漏油。4个机油喷嘴换新的啊，旧的那个钢珠有点凸出来了。大瓦全部换成带涂层的大瓦，更好的保护。然后更换一汽奥迪的止推片啊。大瓦螺丝啊，有条件的最好是换掉。如果想省点钱，头尾2道大瓦螺丝换掉，中间的是不会断的。60牛米，90度，加油！82.435的第3代888小活塞，非常省油。活塞环呢，用的是等离子喷涂的强化活塞环，油环是波浪环。小瓦用的是带涂层的小瓦。啊，里面水都倒出来，往你那边翘一点。对，这水不就出来了吗？是不是很重啊？感觉30牛米，90度，
轻松插入，对不对？嗯，嘣儿一声，来，双质量飞轮，这玩意儿要是坏了的话，那老贵了。原厂的飞轮螺丝上面就是带胶水的啊，但是我们拆过一次以后呢，胶要重新给它上。接，已经接上了，不用装样子了。来，上螺丝。上螺丝，上螺丝。爆震传感器30牛米啊，这玩意儿先装，到时候水泵装了以后，你就要哭了你。这个是进口大众的水泵。90度，大众原装火花塞，国产的也不一定都不好，对吧？你看这根管子是铁的，国产的，进口的是塑料的，我们给它换个铁的，这辈子都不会坏了。30牛米，24个摇臂顶筒，全部都换掉，上全新的摇臂跟顶筒啊，16个全换掉，实在是不放心。新的凸轮轴啊，合格证。全新的进气凸轮轴，排气凸轮轴放下去。我们小涂师傅今天化身油漆工啊。哎，哦耶，15牛米，徒手推入啊，必须徒手推入。废气阀一定要使用改进的废气阀。我们呢，在原厂改进的基础上，又有了专利的申请，内置撞凝机构，双重分离、双重保障。这个东西呢，不要模仿啊，这个是有专利的。但是有一点，必须保证发动机内部是没有问题的。你用了这个，对于自己烧机油如虎添翼。但是如果你的发动机内部是有问题的，你换多少个都没有用。所以说，你下单之前考虑清楚啊，不要说发动机没好，认为换了这个就能够一了百了，那是不可能的。全新的第3代18888链条，这辈子都不会挑刺的。全新的电磁阀，这玩意儿很容易击穿漏油。这张密封垫一定要换掉，不然会漏油的。国产也有好东西的啊，机油齿套管用国产的铁的，原来那个进口的塑料的被我扔了，上去吧。啊，都解体了是吧？这个是全新的皮尔伯格的。这个水管呢，原来是塑料的，换成铁的，这辈子都不会坏了，对不对？我修车就是给你全部强化，让你以后少坏点东西。欧了，看一看啊，里面黑不黑，脏不脏？哎，倒出来，倒出来看，看一下这2桶油卖给我们的油干不干净啊？我去，绝对是黑的。发动机进去喽！这个螺丝啊，里面都滑丝了啊，但不是我们搞的啊，我们只是拆下来啊，还没装上去啊，要想办法给它修复一下。这个洞啊，滑丝了啊，我们只是拆下来啊，拆下来以后我们没装过，这个螺丝啊拧不紧。那现在呢，我们给它修复一下，总不能给它换车架，对不对？镶个螺纹套啊，同志们。
进口的吊杆它也会坏啊，咱们给它换成国产的，但是是改进版的2层链。现在螺纹修好了，那螺丝应该可以紧了啊。所以说啊，这个修理厂的同志们，你们要注意啊，螺丝带顺了再打进去，之前那个肯定是螺丝没带顺，硬搞进去了。变速箱机脚给它换一个带液压的啊，这个是强化版。好，变速箱机脚搞定，管线一接，油水一加，准备启动。马勒的空气滤芯，各位觉得质量怎么样？使用德联的防冻液，你们觉得档次够不够？奥迪原装的。车主指定使用美孚的机油，那我这里呢只有黑钻美孚，加6升啊，空机器加6升，正常保养加5升。启动。这个声音呢，听着还挺舒服的。这个车啊，后面有空调的话，加600克不够，要加950克的啊。这个后缓冲块都烂掉了啊，进口的它也会烂一样的。这个是牛津的后缓冲块啊，这辈子都不会坏了。我们现在开始啊，既试车又测油耗。现在刚上高速啊，油耗还是10几。我们看开到金华，试到金华能不能降到5点几？现在油耗已经降到6点几了啊，但是离我们的目标还很远，继续努力，一定要把它降到5字头。现在的油耗已经掉了5.8，而且还没到金华哦，只是在5亿。我估计啊，到金华能够到5.5、5.4，最好能到4字头，挑战一下。现在开始下雨了啊，注意安全。等下回来路上你开啊，毛哥。好的，小问题。咱们从金华东下高速啊，金华东下高速。现在呢，油耗已经开到5.7了，没办法了啊，已经是卯足了劲了，4字头是别指望了。刚才跟你们开玩笑的啊。金华东出高速啊，金华东油耗5.7啊，这已经尽最大努力了。洗车300一台，洗不起了，自己洗吧。终于把车修好了，昨天晚上试车记录大家也看了，动力非常的猛，油耗非常的省。当然了，这个油耗我们是特定的高速条件下试出来的，市区呢是肯定看不到这个效果了，但是能有这样的表现已经非常不错了。那回去之后定期保养，使用符合规格的全合成机油，车主一直用这个机油啊，非常 OK。但是大家不要误会啊，挑战18000公里不是让你18000公里换机油啊，不然的话车会废掉的。回去以后呢，定期使用燃油添加剂啊，缸内直喷的发动机一定要使用燃油添加剂。那么做到了这些之后，你的车将远离烧机油。另外呢，还有车友问我多少公里做保养比较合适，那么某团长说5000公里换机油，也有些什么书啊什么大酸奶啊说2万公里换机油，这些都是胡说八道。我个人建议呢，7、8千公里换一次机油，使用这个规格的全合成机油，最多不要超过1万，好吧？那么这一期就到这里，点击加关注，爱车爱熊猫，修烧机油不迷路，完美交车。